大家好，我是艾迪，欢迎收看旅行摄影小课堂的 Luminar 系列教程第七集。在白天拍摄的照片，因为是顶光的原因，所以很容易啊显得非常的平，这张照片呢看起来缺乏层次感，丢掉了很多的细节。在这集教程中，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 Luminar 中的相关设置，可以增加照片的质感和细节，让照片呢看上去更有立体感。相信在人工智能的帮助下，可以让你的照片立刻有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。光效设置啊，更像是我们熟悉的基础色调调整，在这里呢，可以对照片的基础曝光和白平衡进行修正。这其中啊，智能对比设置会对整个照片进行对比度的调整，是非常简单易用的对比度设置。但在一些案例当中呢，例如我这张照片啊，水面部分会随着调整对比度变得越来越深，这个呢，是我不想要的。所以在这里的对比度设置啊，不适合调得太多。除了智能对比，高级设置中的黑白色阶也可以有效地增加对比度。在调整时按下 Mac 电脑的 Option 键，同时拖动数值，就可以实时观察曝光区域的变化，防止照片过亮或者是过暗。如果你更习惯使用曲线调整，就可以在下面的曲线操作中进行快速的曝光和对比度处理了。比智能对比更为智能的是高级对比度设置。进入专业功能界面，选择高级对比度设置。在这里啊，可以对照片中的高光、中性色和暗部进行分别的对比度处理，所以这个设置相对来说呢，可控性更强。调整重点对比度，对天空的高光部分增加对比，天空呢会变得更蓝，因为当对比度增加的同时呢，这个部分的细节也会被增强，颜色呢也会变得更艳。突出平衡这个设置呢，可以理解为对高光部分的曝光平衡进行微调，下面的中性色和阴影也是同样的设置规律。如果你对照片的曝光总是吃不准，搞不清什么才是准确的曝光，那就绝对要试一试 AI 增强功能。选择 AI Accent 设置呢，可以一键自动调整，这里边包括曝光度、高光、阴影、对比度、饱和度和细节的增强。而智能天空增强呢，可以自动识别天空的部分进行同样的自动处理，可以说是非常简单智能的照片处理功能了。如果想要对照片的整体清晰度进行增强，可以选择 AI 结构设置，它是对照片的细节和清晰度呢做同时的调整，并且可以调整强度。这个设置呢会对照片当中所有有边缘细节的位置增加对比度，所以啊它不适合过度的使用，这样呢会让照片显得很脏。对照片当中的细节进行锐化和增强，同样呢可以增加整体的质感。在调整细节增强的时候啊，建议将屏幕显示呢放大到100%或者是更大，来观察细微的变化，避免过度调整。基本功能界面当中的这个细节增强设置啊，它分为大、中、小三个细节调整，它会对照片当中不同范围的细节呢进行增强。小细节呀，是增强范围最为密集的，照片当中所有的细节都会被增强，所以它的增加呢，也会对照片带来非常多的噪点。大细节呢，增强范围相对来说呢就比较大了，它的增加呀，会对边缘带来比较强烈的立体感，但同时呢，也会带来白色或者是深色的光圈。中细节介乎于两者之间，所以这三个设置相互间配合，达到一个平衡是十分关键的，不要过度使用。如果我既想要增加细节，又不想要噪点，怎么办？在高级设置当中的细节保护和细节遮罩呢，
就是用来挽救因为提升细节而造成的噪点和光环。下边的锐化半径和锐化蒙版呢，是针对上面的锐化设置进行调整。只有增加了锐化，这两个设置呢才会生效。锐化半径呢是增加锐化的范围，这个设置啊可以让物体边缘的白色光环变得更严重，并且呢会增加噪点。锐化蒙版呢是用来减少锐化范围的，这个呢可以非常有效的减少噪点。感谢收看旅行摄影小课堂的 Luminar 后期系列教程，我是 Eddy。 除了视频频道之外啊，我的微信和博客呢还会同时推出图文的版本，欢迎关注和订阅我的频道。